尤克里里的4根弦从膝盖到下巴分别是 A、E、C、G 啊。那我这里你看到这里都是不准的啊。那比如说以这个 A 为例，它现在是偏低了啊，它在那个地方就代表偏低了。那我要往某个方向转，这根弦的这个旋钮往某个方向转，它就会慢慢对。但是往哪个方向转呢？不知道，试试看。比如说现在更远了，可见转错方向了。好，再回来，快到，超过了，怎么办？赶快掉头，回来，快到，又超过了，再掉头，就这样，几轮就到了啊。这根1，好，这个方向越来越近啊，超过了，回头。